为什么不给我们盘子？为什么我们的没有那么高？还不够高、啊。我们的比较低。大家要盘子吗？对啊，用盘子，因为他们都给他们盘子。Sophia 的冰淇淋。啊，我对我们的还是他看人数给的，我觉得我们这个比较矮欸。对啊，没有，隔壁的至少到这。Emma 不买啊？我感觉 Emma 没有睡吧。没有，人家在吃醋啦。对啊，他在吃醋啊。吃什么醋？因为法国是早品。吃醋吃甜的，去找替。快点，你试试看看，快试试看。你要每一个口味都刮到这里，这里。那我们找一个澳洲，从这里，从这里，从这里，每一个口味都刮到。哈哈，这不吃，这不吃。是怎样子好吃？快点分享一下。其实不是我们一般的 ice cream， 它是真的是意式的冰淇淋。要变了，要变了，要翻船了。它非常的浓郁，就是很像外面那种卖一球可能五块钱的那种感觉，但是这一个才7.5，超便宜。对啊，真的超便宜的，一大碗才7.5，大家来一定要吃哦。拜拜。